欢迎回来哦。那接下来我们要进行的 match 是 Google Joy 这场Battle OS， 这是 A 组的最后一个晋级，就是他们的胜者会获得 A 组的最后一个晋级四强资格。今天这两位当中有一位当事人，在早上大概六七点的时候吧，密我，然后跟我说，当事人是不是有一位当事人，对对对，他跟我说，哎，我有一套 PVP 的战术非常强。要秀给我看的，对，我就想了一下说，欸，因为那时候我在看那个，我在看嘛，我在看柯南吧，反正我就觉得，对，欸，你不是要今天不是要打那个打重组吗？你怎么会现在要秀这个战术？对不对？难道是因为他胜率有 65% 的自信吗？感觉出来啊，年纪也年轻了一点啊。嗯，刚刚查一下资料，那个 Google Joy 这场 Rap 不是 Google Joy， 不是对 Google Joy，Google Joy 这场 Battle Always 哦，其实胜率来讲 ，Battle Always 也是占优的 ，Battle Always 有差不多六成胜率哦，就是光是对上 Google Joy 这个选手，那对于虫族更有将近65%，就是65%的胜率。嗯，等于说有六。老鸭的特色其实一直都是他在打他的虫族跟神族的时候，因为他的特色就是他的操作还蛮强，然后他的一波的那个正面的操作，不管是战术的运用或正面的操作都很果敢，所以他能够在这两个对抗上面是尽显他的优势。哎，这里我先下注啊，下来我要下一万点。我要下勾勾救牙，因为另一个都不认真练习。早、哦、没有，他早上该跟你分享战术哎，跟你探索 PVP 的秘籍、哦，所以要以这个以师之礼待之就对了。他的视野是放在四强赛里面，因为四强赛会有神族，懂不懂？他跟你讲之后的事情，你就看那么浅。哦，很有道理啊。啊、哦，他跟你就是那他跟你分享那个战术，说不定是他两天之后拿出来用的啊，等在冠军赛拿出来用的。好，那就以他这边他的风格，可能也是比较偏向想要在中期到中后期这个阶段去用一些战术去打出一个破口，比如说像是不管是比较流行的像是爬妈妈，然后。迅速的那个虫胎，然后爬妈妈，然后带蟑螂跟后面接宿狗的一个，算是三矿一波的战术。嗯，这里 Go Joy 虽然在整体胜率来讲是没有对上拔刀位置是没有那么吃香，但是他昨天是以2-0击败拔刀位置啊，然后目前是香港第一名，香港应该也就只有两名。哦。本来想要找个反例来呛你，但是好像找不太到。台面上台面上只有两位。对 ，active 的大概就是 Joy 还有这个 Distalk 嘛。嗯。两位也是这样的实力啊。哎，法的位置这里是。Travel to Australia to live for bowl for a year。在国外读书啊，顺便赚了几个冠军。对 ，Two champions for a year， 非常舒服哦。OK， 然后有将近60%的胜率哦，对上虫族。这个主台主播已经换成一个梅亚了，可惜的是，在这个台湾台还是我们两个继续为大家播报。比较穷一点，请不起女性主播。哇，这个冰图跟上一个 match 长得是完全一样啊！真的是完全的、欸。
对对，那个神族都是 Ben 贝克基特跟这个 Blackburn， 这是哪一张？对 对，布莱克本，对啊，布莱克本，两张烂图。人虫族都是 Ben 这个罗曼斯跟这个，这张图是氧化物啊，氧化物，氧化物质嘛，对不对？然后地图的顺序完全一样，都是 Light Shed， 然后大气压力，然后跟最后这张达格纳特，达格纳特。结果不是重播、哦，他们名字也是有换的。主播有换的、啊，主播我看出来，主播有换，主播有换是不是？嗯，刚不是这个女的啊，刚不是 Pig 吗？不是、啊，我说我们这个台这个蓝兔这边的嘛。蓝兔这里还是两个烂卡、啊。好。这边预测倒是蛮特别，有两个品质看好就。那你看好谁呢？我是下了白头鹰一段话，相信他应该不会让我失望吧。没问题。不过勾就有2.25的赔率，我知道这个老鸭的 ID 哦，我猜他是有可能去把我们的分数全部都偷走，牺牲自己，成就自己这个怪盗的美名啊，地狱快斗。来这里进入游戏啊，应该要进入游戏的。哎、欸，你要共享时间、哦，你是几分几？20、哎、21、22，快一点，有点快。我快吗？我22、23、24。好，你继续。26够。对，现在左上角是蓝红色的勾勾就要，然后右下角是蓝色的神族把头尾。那 Google Joy 这里上来应该是个12D 狗子，哎、哦欸，跟上一把又越来越像了啊，一模一样啊！我在怀疑这是 replay， 不是 哦，不同的是我们的快斗先生，老鸭是，哦，提早侦查了，哎，这两位的发型也稍微有点相像哦，快斗先生这里更糊了一点。也符合他的名字啦，比较若隐若现一点，平常也是容易看到他、哦、神秘的感觉，就是嗯，我来他这确认对方是12级。这边老鸭有看到孵化池吗？还是就直接认定他是12D 了？那其实他可能哦，好，看到狗应该就确定是时间不是14也不是16，是12，对，没错。好，那把这位置这里就是选择两个 BG 按一个狂人照。那这个，那这样的手法对神族来讲有什么优势吗？其实就是现在最稳定的手法，然后老鸭有压拉一只农到前面来，就是防止对方去，因为他狂战士要到外面去操作那些狗嘛，然后他不能让那个狗有机会串进来的话就非常麻烦，你在家里的运营就会大受影响，所以就是第一个事情是不要让他疯狂的输出你的 BY， 然后第二件事情就是不要让他绕进来。嗯，好，这是黄战士可以出来操作了，加注意小心。哎、欸，这个操作、欸，小心不能被操作。对，有一只被包住了。哇，那好，尽可能多换一点。好，这里可能就有点亏了、啊。那只狂战士可能一般来讲，这两只狂战士一般来讲应该是都不会掉的。嗯，还不到亏啦，因为虽然说掉，但是我觉得对两倍来说，他也可以接受是。就也还要保存住这些狗，然后他那个老鸭这边，他则是他的 BY 跟那个两个 BG 他都没有掉，所以压力也并不大。嗯，把头人这里是开矿，然后后续是接 VS 的格局。哦，那个 VS 有股压味啊，非常迅速的一个 VS 哦。可能等一下会是虚空。好，这边的
趁着狗帅没好，所以老姚这边教室就很肆无忌惮了，好像在逛大街一样。嗯，不知道老姚等一下会不会毕业之后接着下一个 VC 哦，可能打一波公司教室。这也是目前比较常见到的一些转法、啊、或者是一些战术，就是第一次会先压虚空嘛，对，嗯，然后听完视野之后就可能接一个临时，然后跟教授的公司。这个虚空降价对这个快斗这名选手就是大力多啦，就是因为他原先就有在出了，他不需要就是暴雪给你这个优惠，他平常就会购买这样商品。靠这个就可以拿大洋洲冠军了。对对对，那有这个新的科技是不是可以、啊？我觉得他平常就会买的，就不要给他优惠了啦。就是为什么一定要改200、150，对不对？我们要有一个价格歧视。这一只虚空，哦，这里按第二只虚空，不知道是想骗。哦，看起来是真的要出哦。我、哦、后续是接了一手 VC 哦。可以看一下他按了两只虚空，然后又接 VC， 可能是想打一个什么样的战术呢？嗯，第二，他如果现在下 VC 的话，其实大部分应该还是会走攻速教室。那他两只虚空，就不太知道出了两只的意义什么？是一只进攻，一只防守吗？就是同时都要去做全压？大家可以来看看。他感觉是想走个后续运营哎，因为他好像有加一点练哦。哦，他的这个三控是特别快，因为他这大概可能四分钟，可能不到四分钟就放三控，可能他觉得他不想压多压地面的狂战士跟那个教士来帮忙守三控，他就多压一只那个虚控来守，对，这也还蛮合理的。嗯，勾勾Joey这边就是继续补刀，然后提二本，哎、欸，这个失误大了，哇，好，就进去。先不提会死多少农民的事情，被看到对方看到科技的走向也是有点麻烦。然后看到你 BF 跟 DC 就有下，感觉就很痛。嗯，好，两击没有造成毁灭性的伤害啊，但是对，还好是只有6只进来，这要是18只进来，就真的不开玩笑了。哎，那双方进入一个比较偏向运营的节奏。就我都知道你在干嘛，所以我就保守着打。嗯，好。主攻切进来，看有没有一些便宜可以赚。而这边就其实有点失误哦，他的在六分钟的时候，他主矿跟二矿的那个重胎是还没有连接起来的。嗯。这里下圣堂无错，起了冲锋，感觉是要打一个正面的一波台面。嗯，但是他的五六瓦是有开的，所以他可能会，这有点不一样啊、哦。对，他下两个叶子。哦，有看到吗？他下两个叶子。哦，所以是要转那个航母吗？他可能是想一波地面，然后转一波空军。这边有带着 OBO 来清对方的重胎，往、哦、这里一波前压，他感觉这波其实没有很多，这波可能他就是压制一下而已啦，因为他地面上他也没有带那个哨兵嘛，所以他就是这波不是要杀死的状况，不过另一边倒是想要杀人哦，想走出门哦。这里勾就是没有暗示，是没有拍，是没有下释放的，然后下了，但是是一个很慢的释放。他可能是想先守住这一波，然后再盖释放，但反而没有想到对面其实是没有要打一波的，他只好把这波推出去给个压力。好，虚空，哎，虚空，小心点，打不赢的。但就不知道勾就有没有想到对面是继续走 BSD 这个。这个空军哦，他家也是有下龙塔，但是不知道他会不会先做补飞，还是先按一波龙？你觉得他会先按一波龙吗？
你说飞龙吗？对啊。我觉得应该不会，因为对方如果是以多一直出那个的话，一直出那个。那个虚空的状况下，其实你应该是要先想办法去 counter 对方的进攻。好，老鸭这边继续用这个狂人师在带节奏，然后在家里是要转出他的那个后期的无敌舰队，这边打一波三线，漂亮，漂亮，赚到一点就跑。哇，这边就已经被砍了21个农民啊，非常痛苦。感觉是被带一波节奏，同时拔刀位置是有看到对面是有龙塔的科技的，那家里就是转了这边刀塔，可能是提凤凰射程或是谁跳好，应该会提那个流体叶片啦，就是对，流体叶片，流体叶片，对，虚空那个速度啊，虚空的速度。好，遇到这个落单的地方妈妈，哦，这也是选了按了80岁的，但是四条飞龙，他不是按飞，所以他可能觉得对方的那个虚空已经成型，所以他要用机动性去让对方那个，去让对方那个算是无所适从。但是其实有一点尴尬，是因为对方是多，对，他一看到对方是出飞龙，他就在家里面就直接点那个嘛，直接开始出凤凰，然后可能选择升级射程之类的。哦，不过这一波蟑螂想要把它反打一波节奏。好哦，不过这边老鸭三矿非常厚，它是一个电池都没有，所以这个三矿面对这个蟑螂是一下就被点掉了，被惩罚了哦。他敢不加电池啊？小坏蛋。好，不过另外一边的话，老鸭把对方的矿换地鬼。哇，三滴九滴滴血，九滴。哦，不过这里在不知不觉中拔刀位置就转出一波引刀，这波引刀可能会造成毁灭性的影响，因为哥哥就是完全没有想到。哇，不过如果他第一时间知道的话，他其实把那个二本砍掉的话，这个比赛其实就会被他买单。我要选择先砍龙塔，还是不错的。哇，这里哥哥一波蟑螂反推，但是面对虚空完全是完全无能为力啊，根本赚不到什么东西就跑走。不过砍龙塔好像也不错，是因为，现在就以唯一能够有机会出对抗那个空对抗对对抗空卷，其实就是龙塔的那个死飞嘛，因为他目前还没有三本命，所以你把龙塔砍掉之后，其实目前的压力就已经非常大，对他现在被迫要出这个四蛇塔了。但如果是出四蛇，就会变成很被动，因为四蛇机动性其实并没有加速过虚空好。更何况对面已经成型了，其实你也不可能直接打一波正面。对，好，但是这波飞龙稍微绕到，不过哦，这边摸一下，开始操作，这边摸了一下，感觉飞龙全掉哎。好，操作还是非常好，这如果是有升射程就会全掉。老鸭操作是真的不错，没有让飞龙有机会去接脸。这边操作非常冷静，好，这几乎是纯空军啊，我搭配一点点白球，就会压制。但是这边还是要小心哦，妈妈的 DP 后头 DPS 还是很高啊，小心不要去打。好，老鸭也不做高风险的事情啊，就是 A 有可能 A 下来，但是毕竟对自己后面也在转航母嘛，所以还没有必要说一定要在这个时候 M 变。嗯。那这里对虫族来讲，好，这边有机会哦，然后没有抓掉。那这里对虫族来讲，他要怎么去守住这一波，或者是该怎么守后续？其实要守这个大量成型的虚空的话，你其实只有这个单纯的我们说没有魔法兵种的话，其实是很难。所以你基本上你一定要有，至少要有那个橄榄球去丢那个方狗，最好还是对，连二本都没啦。对啊，最好还是那个啊，最好还是要有那个。飞马，对，去那个扩散他的伤害，那个对那个虚空来说的那个操作的困难度会提升很多。但是这里二本也没啦，什么都没了，点光光，然后把他位置忘了，后面是直接暴风哦，这边是这样的部队在换，
军，这边是没有空军的、啊，出暴风的话是完全可以 counter 智哲跟后筒这个组合、哦，可以一直甩你，一直瓢你，而且是在自己家里的阵地，如果你推过来的话。就一看到这个对方已经转出这个暴风的航母，心已经凉断了。好，慢慢蹭就好，不需要急着交战了。哦，这里三台一只就是一甩就是一只哎。同时在家里还在摧毁对方的防线。哦，不过这边虚空要小心哦。这里感觉是两两哎，前面是没有任何的真反应，对啊，他两只输出的非常开心哦，那两只 DT 根本没办法，家里没有二本，你知道吗？家里没有二本，好，他也没有任何地上防守。好，就会打出了 GG， 感觉是被霸凌哎。哦，恭喜老妖第一把是拿下了胜利。嗯，他这把蛮重要的一个点是。他中间的，我记得是一开始的时候吧，他遇到十二 D， 然后他的防守是很确实的。然后他是，我觉得算是临危不乱，因为他没有选择一开始，我记得两分多钟的时候，他没有选择去压两只教室前压，他是选择速 VS， 然后去出虚空出来，然后选择更快的去开出自己三矿。在四分钟的时候，因为其实对方十二 D， 所以其实。这么早开出自己的三矿，其实是算是蛮头，但是就也这边也没有来冲他嘛，所以等于说这个优势就慢慢这个击杀藤撑塔，让他后期就是有这样的一个优势存在，也就轻松带走了，轻松带走了就有。这边就算是他的那个 low light 啦，这边三矿是一个电池都没有。这边的操作没有什么问题哦。OK， 现在进入第二把。哦，是要直接进吗？嗯，好像没有暂停。这把出现在应该也是波三啊，是没错，没错，是一个波三。嗯，那接下来拔刀已经停牌了。所以对Joey来说，现在就有输不得的压力哦。嗯。还摸摸嘴唇，感觉刚刚整场最关键的那波应该是，可能还是后面转出虚空，让Gojo没有想到吧，然后再加上那波引刀，嗯，对对对。那个六只虚空出来之后，然后那波就是让Joey可能原本是要有那个一波蟑螂的压制，但是他那个虚空之后就没有那个 timing 可以出来的。先进广告三分钟。好。
欢迎回来，欢迎回来啊！这里目前刚刚进行是 A 组的出现，最后一名出现在目前法斗会是对上 GoGo Joy， 法斗会是领先一分哦。那如果他下一盘继续获胜的话呢，他将会是 A 组最后一名晋级四强资格的选手。那先讲一下 B 组的赛制哦。B 组是目前优在败者方面，优格对上拉拉熊是拉拉熊被淘汰了，二比一，优格二比一击败拉拉熊，那拉拉熊惨遭淘汰。那优格接下来还有机会哦，跟我们 Rex 争取 B 组最后一名晋级四强资格的门票。你有看了一下那个 pay jump 啊，就是五到六名好像是850美嘛，然后差650啊，对对，然后第四名就至少有1400，所以至少是550美的差距。也就是说，我们接下来播的每场比赛可能都是价值一万台币以上的比赛哦，场场精彩啊，大家不要错过了。还是赚的没有你多啊，一个月。啊，一个月赚的应该没有你多啊。左下角红色的虫族狗狗 Joy， 可以右上角蓝色的神族是 Battlewise， 这场看起来也是你要搞事啊，感觉是一个双方感觉是一个蛮标准的开局啊。那今天12D的人目前是零胜两败啊，不知道有没有这个这叫什么迷信吗？还是说潜规则？哦，潜规则，就以他提前把这个，他是在老鸭没有来挡的时候，提前把矿就盖在自己的三角点的三矿的地方。那这招的话，我自己是有看过就以这样开矿。那他那一把是直接选择三矿的爬蟑螂，然后带那个后虫战术。嗯，所以不太确定说这把他是想要正常开，然后还是说只是单纯的想要那个混乱这个 Galois 的视听哦。我的位置侦查两个地方哦，他有回去看三角点位的那个战况，那看到应该就可以确定对面只是想做一个欺骗，就是想骗家。没错，还是没有骗到我们老谋深算的本位的。没错，眼神也表现得相当的沉稳哦。同时，这个三角点的，如果他开的是三角点的这个矿的话，他的虫胎如果可以快速铺展出去的话，那会对神族三矿那个点的位置，就是直线三矿那个点的位置，会造成蛮大的压力哦。因为如果对面选择爬蟑螂，尤其勾就是这个很喜欢爬女皇的选手，那他可能会很快的去抵达那个神族，就是开条雪穗往这个快斗的家里去开嘛。嗯。不过在这之前，其实他就要面对老鸭他的教室在二矿到三矿的地方去做那个 harassment， 就是会有一些骚扰，因为他的农民是一定要在那边接，然后在那边做运转嘛，所以中间是有可能直接被骚扰掉的。教室骚扰，没错。嗯，那把头这里是教室出门了，家里是走 BS 的科技，那可能也会打一把。打的跟上一把一样的手法，一样的套路、啊。好，老妖选择进来硬点，好卡住，哎，卡到。哎呀，可惜了。而且自己的教室可能……哦，自己教室没了。哇，这个就有点……哦、这么 greedy 啊，不能那么 greedy 啊。遭了一点惩罚。但这是也是不亏啊 ，greedy， 也是不伤大雅。自己教室也是确认对面没有做一个爆狗。嗯，其实前面的话，你少一只教室，后面通常都是要再接一只教室回来，所以前期少一只教室，其实我是觉得也是蛮亏的。嗯，但是他至少有看到对面的科技，或者是对面软的使用，顶多就是可以这样安慰自己啊，但是还是蛮亏的。然后不过观念很清楚、哦，先把二矿的那个王虫扫掉。嗯，应该回去会哦，没有回去选一下主矿。Oh, 哦，这里不一样哦，现在打红牌，这个就比较像是老鸭会打的东西哦。如果是一年前的话，可能会是暴风；不过现在的话，可能
那个速那个流体叶片，就是让多虚空，然后做快速的虚空骚扰也是有可能。嗯，可是家里是王总，可能是隐忧，他可能会看到，所以把他会要尽早去发现这只。对，其实我觉得这个虚空就出来骚扰太快了，其实家里面还没有寻到太。哦，那個、家里还没看清楚啊！在下的那一瞬间就被上面的那个偷窥者啊 ，OV 看得一清二楚。哦，选择是航母，两矿憋航母，哦，它是三矿憋航母。这个，而且我看到好像那个好像也是最近天气蛮流行的，就是有看过有人做这样的使用。哦，就是可能流程会不太一样，不过都是一个三矿，然后憋航模。不过这张图来讲，可能会有一点点，也不算太难防守。不过可能要注意一下两个监视塔的位置，因为同时三矿、同时二矿是离你很近，离你三矿是很近。我这里看到这是王虫，哇，老妖还想要自欺欺人，我就想说把那个王虫打到，他会不会没有看到我的航母正在找？看到了，好吗？嗯，要自知，要有自知之明。这一勾就是二本一毫子结下龙塔，也很清楚这边是走一个空军的打法，所以下龙塔。因为他新航母的话，其实就出辅飞就好，跟虚空比较不一样。虚空如果虚到一定的量，你用自己换是换的很赚，但是你用航母的话，攻防没有领先的话，你用辅飞是硬滚，其实可以接受。哦，这里三只叉，配合一只航母一只虚空，你有看过这样的推进吗？对，最便宜的跟最贵的都在这里，都是干妈点嘛，就是都什么东西都有提供。我来这里，这边操作还是不错，虚空目前还没有送掉。你这两只是三只黄金，其实做蛮多事情的。主要也让那个Joy的那个需要去做操作嘛，Joy的妈妈需要去做操作。好，三只黄金送他，送一点小飞机的钱哦。不过只要本品没有掉，就不算亏啊。Joy 就把对方的飞机又打光了。哦，Joy 这也是有在存钱哦，他可能是想按一波飞的哦。可能因为对面是走航母嘛，所以可能没有，他是按一波辅飞。他是按辅飞的，因为。就我刚刚说了嘛，那个辅飞去到一定数量的话，打那个航母是一下一下一只两下一只，那样其实打那个其实对输出辅飞是不是输出那个航母是蛮惬意的。嗯，我就也很清楚哦，打头你在搞什么小动作，还是把他、哦、他有搞什么小动作吗？就很清楚他家里在干嘛、啊？在出航母是不是？家里几个小分都知道啊。好，就这边那个虫他已经扑到了其实对方三矿门口了，所以是妈妈跟那个子飞准备要做一波进攻，这波对那个保卫位置来说是非常能防守的。嗯，四台航母，然后配四台虚空，可能很难守住这个一波。看到妈妈了，把四矿开阵，你有什么想法？他为什么不开远一点？开离那么近？其实不管开在哪里，其实这波是应该是一定要炸掉的。只是说你开这个四矿，其实如果有办法拖到那个救援时间，让他没有，现在马上来 A 这波的话，其实我觉得对老鸭算是有利的。哎、欸，好，感觉没拖到什么时间嘞，因为重胎还是一样在。嗯，还是一样在三矿的地方嘛。OK， 这里换一下。不过我觉得还是有稍微拖到，因为你看刚那个老鸭的正面是没有电池阵的。哦，它已经堵起来了。对，现在已经盖好了。然后这里看，就是你所说的、哦，对，把那个四矿盖在三角点的位置，这样就比较不容易被进攻。好，我这里也开始吸。开始尿，完啦，又要炸啦！好，我这边换掉几条辅飞。这时候虚空的量还是没有很多，感觉。不过他有那个
四个 VS 的梗。不过对 Joey 来说，他可能出一点魔法兵种会更好。就是他如果是要硬海的话，其实还是会让自己的风险稍微提高。哦，继续尿，继续皮。我要救吗？这里抚费很多哎，而且是有一公的抚费。不过老鸭还是很有自信 A 出来，可能是看到对方没有魔法的兵种，而且电池快要好了。这里电池真的其实没有做起来，然后感觉可以在开矿同时把电池阵给做起来。哦，不过这里为什么我这里妈妈全死光了？没错，刚刚，不知道Joey是觉得打不过还是怎样，他的妈妈跟那个。跟妈妈跟那个叫什么，跟那个鼠飞感觉是有点下水饺，就他没有同时在输出。对，他没有操，他在操作上面好像有点问题。妈妈明明有奶给奶，但感觉他没有奶出去，然后就先死掉了。然后鼠飞也不知道是在干嘛，在后面发呆。哎，他后面也没有转出这个魔法兵种，他就是想要用鼠飞去硬换吗？但是其实目前老鸭这边他的虚空已经算是成型了。嗯。不过老鸭也没有转闪电的意思哦，家里好像是没有 VC 的哦，它是没有 VC 这个电池哦，所以可能等到闪电真的出来，可能还要再一段时间哦。而且所以它的风格啊哈，就两边都是一样，就是忙到底啊。对，没错。但是我感觉忙着忙着就有点亏耶。因为同样都是无脑的兵种，铁定神族就是比较英霸嘛。啊，不用操作，没错。好，说人家无脑，人家还是有刷两只哨兵，好不好？哨兵只有开一个盾而已，按个 G， 按个 G， 减二十，减二十八的伤害。G这个按下去，这个 G 可能需要经过一段时间练习，也是不容易做到。你看，像这个时候。你看，疏于练习就是这样。他的 G 没有按，但他按了一个，没有听到啊。然后这个具象，这个具象的意思就是跟你讲，这个我不用按 G 我都可以，所以我就按了一个具象。哦，你是这样想的吗？我觉得已经有点危险了哦。他的使用是要在瑞典哦。哦。这边这波超级电池不知道开过了没啊？继续输出。好，超级电池。要讲起来他那个 G 了。要讲起来那个 G 跟 R 的。继续跟 R 都按。哎，没有，超电池应该是 B 吧 ？B 应该是 B。哦，是 B 是 B。没事。好，哎，虚空要操作，哎呀，就被点掉一台。我感觉有点大势已去的感觉。然后是刚刚 G 的问题吧。欸，我说实话，应该就是真的是 G 的问题，因为刚刚那边其实是他超级电池是没有先开的，他是在整个会战快打完之后，超级电池才开哦。我不确定他之前有没有先开过，不过对，会不会是好像是没有开过，开第二轮了，是有。不过刚刚我记得好像是没有开过哎。嗯，如果没有开过的话，确实是一个，我觉得确实是一个蛮严重的失误。嗯，好，这边直接死飞起点，老鸭打出，他叹了一口气。他的 GG， 然后就恭喜单回一场。嗯，感觉这场感觉前面打的都不错，下一场好气哦，感觉是最后一波操作上面有些失误哦。我觉得这把老鸭的失误是有点多，他从他一开始他就没有清掉那个在主矿那边的王虫，对不对？他就完全是。完全他的科技发展，而且他是做航母的第一秒就被Joey看到做出来的那个瞬间哦，所以其实那可以感觉出来这波防守并没有防得很好，然后一开始的教室送掉，所以把他位置不止操作失误，可能在自己家里这种脏东西可能就是比较不爱干净啊。不止 G 没有按啊，连那个虚空的 H 哦，巡逻也没有按。对，不过这波其实这个交换应该对 Joey 是很有，不是对 Joey 对老鸭是很有利的。他有换到大量的鼠飞，而且对方没有转出魔法兵种。不过在目前这波就是在电子阵里面这一波，就具象这一波，
对，找了巨像哥来参战哦，但是这里电池不知道是基地没有能量还是怎样，一直都没有开出来，那感觉就是一个很大的失落。如果说开出来这波可能这把就结束，也不是结束，就是刚刚那一波可能换起来是整体优势哦，可是他因为没有开，所以导致自己中了一波大的。而且 Joy 这边其实是没有出他的那个魔法兵种，所以其实两边的交换的打到后期的交换其实对神族来说不一定是不利的，应该说甚至如果我忘记刚刚看攻防了，所以我不确定攻是那个神族领袖，但是你这个神族是没有提空军二拱，然后勾就是有提从那个空军二拱，所以刚交战的时候是两边都一攻吗？应该都是一攻，只是勾就有继续在第二攻的样子，所以打到后期没有勾就有二拱点好了，勾就有二拱点好了。哦，所以搞不好除了刚刚那个护盾没有开之外，搞不好刚刚那个优势也是其中一个就也可以扳回一城的一个原因，而且勾就也是还有那个陆地的远程的二宫哦，就是他妈妈也有那个二宫的属性，所以其实他原本就想好是要打一波妈妈配合福飞的一波攻击，错。好，决胜战。这里左下角红色的种族是 Coco Joy， 右上角蓝色的神族是 Battle Always， 这把赢了就可以晋级四强，价值550美的，至少550美的一个盘啊，在我们的扎格纳特竞技场哦，扎格纳特来进行，很贵，非常的贵啊。550美的话，乘以27嘛，现在是27吗？还有那么低吗？应该差不多吧，我看一下。没事。这里就上来一样哦，是把一个二方放在一个比较远的位置哦，就是对上来一个是有那个、走墙，目前是27.95，接近28是不是？没错，我终于要突破28了。所以的话，550乘以28，各位算一下，15400啊，这大概是我们的 Eternity 赚两个小时的薪水哦，所以其实算是蛮多的。我还是另外一个平行时空啊，这个平行时空的 Eternity 18年还赚不到这个钱。OK， 这里把头我是。想去野东西哦，走一个不一样的路径回家，是想搞事情啊。他的第二个水晶是也在外面。正常来说是 BS。BS， 我也觉得是 BS。接下来就是要看 GoGo Joy 有没有意识到，如果是走 BS 的话，可能这个 BY 是不会转的哦。哇，超快！他这 BS 是连教室都没有压的。对啊，他的 BY 没有转。刚那个转瞬之间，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到，有老妖有做一个细节，他是因为他的瓦斯刚是完全不够的嘛，所以他是先压了一只狂战士，然后一秒之后秒取消，然后在25瓦的时候秒再马上按教室，所以这样的话会让如果就一次在紧盯着那个兵在看的话，他可能会以为说他是正常的开局。不过就一这里还是有点意识到，所以家里有附近有全家。不过老牙更影响，还是也在一个更远的位置，更偏僻的位置。老牙其实也算是一个野孩，尤其是他在内战的时候，野孩子，对他的 V 塔也每次都不知道野在哪里。好像前几年跟韩打一把，然后每把都是野牙，好像没什么事。那已经是他的风格了。好，这个教室，这个教室会不会？这个没摔到哇！他那个有一下没甩到，没有看到啊！他那个失误超大的，他要是那下要甩到这个你来控都可以，这个你来控都可以啊！哇，好虚控，不就要看那个 Oracle 有没有办法抓到事情了。非常快哦，这个三分判就到你脸上了。好，这次不能再送哦，这个150150只是开玩笑的。
四肢，可能六肢，哎，八肢舒服，哇，八肢，刀割离席，啊，很赚，赚烂，赚烂，赚烂的赚烂，好，啊，不能送掉，不能送掉，下一次狙走 VR， 然后补了三四瓦哦，这个 VR 补三四瓦可能是什么？嗯，其实都有可能，就是正常来会转运营，对对，就是。至少可以确认他不是走那种，大量狂战士那种爆基本兵的一波，因为他是有开三四，嗯，所以他也没开三四瓦。哦，他三四瓦都有开的话，其实可能也不会是教士，所以他可能会以冲锋或者是闪追。但他好像也没有开三矿的意思。哦，看一下人镜，然后。对，不会是引刀吧？没有科技的，或者是接一个没有科技的哦，白球。他很想打一个白球配合没有科技的兵，然后追我牙齿哦，或是一波。好，这里持续在做侦查，这两个先知已经赚到了蛮多东西哦。尤其是第一只啦，第一只杀了八只嘛，后面好像就还好。这里。勾就一进来哦，他是有看到正常网库的，哦，看他有没有意识到对面可能会打一个比较激进的一波。而且老鸭不是老鸭，那个Joey这边是非常非常那个非常保守，他是下了两根地刺，嗯，好，另外一边角色来骚扰，我的位置后面只是下了三矿，看他有没有继续补农的意思哦，因为勾Joey是有看到这个三矿的。嗯，那他的先知应该已经回访了，所以应该教室那个就这边的狗应该也不会直接出门，就是要看他是假三开还是真的三开，这么走运，因为他好像还没下演练场，而且一直在补 BG。看工兵数的话，至少三矿他那边应该是那个挖钱那边应该至少会走，他的哦。老鸭这边的，对他这边的这个工兵的那个劳权意识很高啊，欧洲劳工没给钱，没给钱是不工作的。要先成立工会才可以出去啊。没错。来两只白球，应该是在前面听视野哦。然后打王虫听，不知道有没有出 OB， 会通常会来清下那个虫害。我也是给压力啊！哦，这里你转，自己操作一下。好，你转一只王虫吗？哎、欸，哦，老鸭要点脏了。老鸭这里是有开五六瓦的，那可能就是走一个中后期的打法、就是。因为他的 BF 也不快啊，他是现在才刚下嘛，所以他的攻防是没有优势的，所以他要打一波的话，可能压力也蛮大的。给他选择下五六瓦。然后应该等一下就会提升他的闪电。哦，提供。哇，这两个先是这样直接飞进来的吗？而且他其中一个是直接射在地刺上面，直接被插死的。我、哦、这里打一波、哦，这里推出门，也不应该不打一波，对，应该算是一波压制压力，嗯，对。不要让他那个Joey这边他的那个虫胎蔓延的太快，然后点到对方的四矿。这里Joey瓦斯会比较少，他科技比较慢，所以说他可能会先按一些蟑螂哦。那这边老鸭他这边的目的就是看能不能让对方多变一些需要瓦斯但是没有未来性的品种，比如说火蟑螂，或者是好像没有下毒爆虫，所以大概就是火蟑螂。他想办法让对面一直按火蟑螂，让对方的科技会更慢一点。他就没有办法去提升，比如说盖下那个感染槽啊，或者是就是提升他的三本兵这样子。好，看到虫胎就不忍了、啊，正式帮你清除。这里，
后面老鸭是接 BB 哦，然后接一个闪追，真的闪追也克制哦，那应该就是往身后击打了。然后还有盖那个 VB， 应该是猎光球，或者是应该是猎光球啊，应该先出几个猎光球。哦，这里稍微很多立场一些，尽量去拖延别人，尽量去拖延蟑螂的进攻啊，因为他现在是那边双线过来。家里防守也是有一根地子哦，原本之前是之前刚刚前刚刚几分钟前有查过一些地子哦，就为了防那个老鸭一波，不过老鸭是没有打一波的，算是物尽其用啊，就是老鸭看他这个第四插了没有用到，就是来攻击一下。我说蟑螂迷路啦，哎、欸，他怎么被中火了？好，没问题。喂，这里，这里打到我是没有再提二攻哦，他可能是忘记了，因为他是有这个钱、啊、哦，他提上来了。不过他比较可惜的是，他好像目前只有出一个 VR， 而且好像只有出一颗猎光球。如果他打到后期的话，或许两个 VR 或者。实况是有点慢的，我觉得。他实况是有点慢的，因为他前面是有优势的，可以他可以很早就把实况给甩下去，可是他实况现在才开。嗯，没错。哦，不过老鸭好像也是没有在补农的，他一直维持个60只农。哦，这里中了一波大的定制鬼雷，可能就会想救这波。好，就想救这波可能会付出自己的生命，好，就以知难而退哦。我们把他会把这波吃掉，很断哦。好，不过。好像有点来不及了，大量的不朽者搭配闪追直接跳脸。哦，哇，这里打出了很清楚自己的兵力。这边哦，对，好呀，回头。很非常非常开心哦，烧了烧自己的鼻子。刚、这边最那个这场最关键的地方，除了一开始他那个先知嘛，先知他一开始杀就是野先知的赞助，他是。超级速限制，他是连那个 BG 兵都还没按，就把 VS 放下，就把那个 VS 放下去了，所以他的限制是造成了蛮大的伤害。然后接下来他后续接的白球，去把对方的那个重胎去限制之后，去然后让自己的后面的那一波是打得很顺畅。嗯，然后感觉老鸭感觉拿下这场比赛。然后感觉是想打一个中期的一波，不过因为他是没有继续补龙的，不过他好像一直没有找到一个合适机会去打进去，反而是刚刚他想然后去开矿，然后去做后面运营的时候，那个把那个勾就中了一波很大的金子鬼雷，让他看着这个机会就一波。那波可能有二十人口的蟑螂左右。嗯，我觉得超过哎，他那波蟑螂是蛮大一波的。然后配合立场跟猎光球，直接把他的部队分成两半，然后分别击破，导致就是这波，导致对了，给我就已经没办法来不及补上这个缺口。而且刚我们可能没有注意到，他刚在那个，刚在那个就是在围剿那个那边的那个就是被定住的那个狂战，不是那叫什么蟑螂的时候，那个老鸭有射一颗球往下丢，然后还让Joey的那个。下面的蟑螂也算是被丢了五六只吧，嗯，所以就说除了浅就是一定造成的损失，就是那波被定到的兵之外，就也造成了额外的损失，就是他要去营救那些兵而造成的可能五六七八只的蟑螂的损失这样子。嗯，没错啊，嗯，感觉是勾就已经被这鬼雷阴到吧，因为他原本在鬼雷，啊，我说他被这个鬼雷阴到了。哦，是哦，没问题。那边那也是这样攻击，打到位置2-1击败了郭舅瑶，那获得 A 组最后一个晋级四强资格。那舅爷就很可惜，他这次是止步算是六强啦，然后奖金是850，对，850之内，也是比你一年多啊。啊，比你一年多啊！我看一下，我去年多少？哎、欸，真的呢。
就算把那个团队赛的算进去，都不够吃啊。没事啊，那接下来我们进行下一个 match 应该就是 B 组的最后一个晋级之格，应该就是由刚刚优格是2比1淘汰拉拉熊嘛，所以应该是优格对上 Rex。嗯，也是我们今天的最后一个 match。嗯。哦。哎，对，是不是会有访问？可以假装来，不是假装啊，我们来做一个，为大家及时播报一下。刚刚是你翻译啊，这个翻译非常的及时。哎，我刚刚蓝兔台赚20000块，好扯哦！真的吗？24000哎，军翔发钱啦！赚烂了，赚烂了，我不能发钱，发钱，我没有权利啊，我没有权限啊。看一下主台啊，不知道有没有访问，可能是会耶。老鸭的英文还不错，不知道有没有请翻译。不过老鸭应该是没什么问题。老鸭毕竟也是大洋洲冠军啊，英文应该是没问题。他好像是拿了2届吧，还是3届？3届吧。是吗？2届吗？我记得3届啊。看一下哦，那个疫情前一年应该是2019年吧？2019年的时候，应该是2019。看一下啊，哦，是2届。他那个，看一下那个，对，他是那个夏季赛跟2019年的夏季赛跟那个秋季赛，他是分别3比1的 probe 跟3比0的。东西在哪？还是东西在哪个？哦，感觉好像没有要访问吗？哦，好像不屑访问啊！你不要，就是没有这个必要啊！哦，没问题，没问题，可能啊，可能没有这个必要啊。哦，人与人的连结，然后这是出现神秘之串，人与人的连结，哪里有人与人的连结？在聊天室啊。请问人与人的连结是什么？这里进入3分钟的休息哦，3分钟之后再回来。